我记得我以前刚出道的时候，国台语都唱，同时呢，坐在歌厅也唱过，都是唱国语歌曲，老君都是国语歌曲。可是我结了婚之后呢，我等于是回到台北来，又重新又灌了几张台语唱片，结果呢，因为休息二三十年，很多听众或者观众哈，很多人都忘记一个记录侠，他把我当作是台语歌星，把我定型在台语歌曲，所以呢，我今天能够在此能够唱国语歌曲呢，我觉得我很高兴，也是我最喜欢唱的国语歌曲，所以我今天呢觉得好高兴，也很荣幸，希望大家不要嫌弃我，让我来为各位再献丑，谢谢。那我接下来我想唱一首可能大家都不晓得，绿岛小夜曲是我灌的唱片，我在中广灌的唱片，那我把这首歌来献给大家，谢谢。是梦。